圆满合作，全球一家 VR World Tomorrow World Event。现行烟火雕塑灯箱，代表对环境的友善爱护；橘红色呢，也代表生命的萌芽。璀璨的烟火，大面积、多面向，从台北101同步齐发向全世界，发到你我的心里。爱与希望的绽放，2021台湾，虾米都唔惊，大家加油，做伙向前行。谢谢101的团队，谢谢你们！哇